龙腾断桥又名鱼藤平断桥，由日本人于公元1905年兴建，隔年随即完工。日本人建北桥墩时，需取得质地坚硬的砖块，当时还特地制莺歌，挑选一座砖窑厂砖丝烧制。在烧制过程都需经专人指导，以及日本人的严格品管，所有砖块的硬度和质地都必须符合日本人的最高要求。由于当时物资缺乏，龙腾断桥的桥墩舍去钢筋与水泥的基本建材，先民们利用红砖块和花岗石糯米混合红糖、石灰等物质作为粘合石块的材料，来达到平衡及吸震的效果。但在1935年7.3级的关刀山大地震的摧毁下，毁损相当严重且无法修复，日本人便在龙腾断桥西方80公尺处建设另一座铁桥，以应付当时殖民交通及山林开垦的需求。1999年921大地震的破坏下，第6支桥墩又断了一截，原本外侧弧度最美最壮观的弧线断掉了，让海内外的苗栗原乡人感慨万分。2010年，苗栗旧山线铁道文化季开幕式于2010年6月5日上午，在苗栗3义车站热闹举行。而大家期盼已久的 CK124 蒸汽火车也不负众望，将重现停驶已久的苗栗旧山线。如果有机会，大家一定要到苗栗享受旧山线之美，体验客家美食与好客的人情味。拍摄当日，沿线布满铁道迷，拿相机拼命捕捉 CK124 重出江湖的身影，人气直逼偶像明星。旧山线1998年9月停驶，走入历史，但旧山线却未被遗忘。胜兴车站也一度被民众笑称是一个没有火车的车站。然而，当地铁道文化及周边古迹景点一直吸引许多游客到此一游，而旧山线复驶更是大家的期望。如今台铁局及县府要为大家圆梦了。台铁旧山线铁道从本线3义一路蜿蜒至台中线后里，是台铁路线中最具特色之一段。沿线的胜兴车站、鱼藤平断桥亦为苗栗县限定古迹，深具文化历史价值。而区域内之自然景观、动植物资源、聚落人文等，无论在台湾铁道文明发展上，或在文化历史价值上，都有其无可取代的地位，所以被文建会评选为台湾世界遗产潜力点之一。CK124 是台铁的蒸汽火车里第2辆停用报废后，目前动态保存的蒸汽火车头。CK124 是 CK120 系列第4台出厂的火车，日后如要判定车辆的年份，可从此判断。如果你看到 CK127， 没错，那就是第7台出厂的车辆。鱼藤平断桥位于苗栗县3义乡龙腾村，又称为龙腾断桥或糯米桥，处于山线铁路泰安火车站到胜兴火车站之间，桥长约200尺，跨越鱼藤平溪，
和苗栗县三义乡圣心车站一样，建立于日据时代，以糯米砌砖，呈现每层砖头宽度不一的特色，并有标示记号。桥面距地面有50公尺，是山线铁路中最高的桥梁。龙腾断桥，因为在西元1935年历经关刀山大地震的破坏，因此只剩下桥墩供游客凭吊。虽然无法看到龙腾断桥昔日壮阔的景象，但遗留下来的桥墩也让人有如回到过去的年代，遥想先人的过往。现今已成为龙腾断桥的最大特色所在。